苗栗大埔案更一审判决张药房等四户胜诉，苗栗县长刘正宏他的态度转趋强硬，痛批台湾经济该怎么办，而内政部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决定是否要上诉，如果不上诉让大埔案成为判例的话，后续全台15个县市33件面积涵盖5345公顷的区段征收案，未来恐怕是难以推行。大埔拆迁户逆转胜诉，未来该怎么办呢？刘正宏最新说法，我只有非常担心台湾经济怎么办，台湾经济未来怎么办，所有的开发案都要经过法院来判定，那我不知道要怎么做，台湾认为是要发展呢，还是要走这个其他的这些，我真的担心。对比前两天的刻意低调，刘正宏态度转趋强硬。内政部吧，好，内政部出面吧。道歉的部分，我们县政府。我们先判决书再说，好吧。台湾光一个开发案就要5年，现在这样一弄下去的10年还搞不出来。关键就在内政部一度传出对大埔案倾向不上诉，但不代表绝对不会上诉，因为全台15县市还有33件面积涵盖5345公顷区段征收案，如果内政部不上诉的话，大埔案成判例，后续征收案将无法顺利推行。目前我们并没有明确说倾向上诉或不上诉。大埔拆迁四户如果申请国赔，苗栗县府同意吗？还有内政部是否上诉呢？不只将牵动大埔案的发展，还有全台后续征收案是否能够顺利继续推行。记者陈广瑞苗栗报道。